我们今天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花朵。姐姐，我也要吃小花朵的糖果。你不能吃，这个是硬糖，吃了会把你牙齿割掉的。我就要吃，我就要吃。哇，这个小花朵的糖果看起来真好吃，我要吃，我要吃啊！好吧，那你尝一下。哇，乔治，我让你尝一下，你居然把它全部都吃掉了。姐姐，这个小花朵的糖果太好吃了，可是我牙好疼啊！哈，那不能怪我，我就让你尝一下，你看你一下子吃掉了，牙齿能不疼吗？双色双味果了棒，牙齿疼啊！你不要再吃了啊，再吃牙齿会掉的，我告诉你。姐姐，我不吃了，我不吃了，我牙齿太疼了。先来个粉色的，姐姐，这个绿色的里面包的是什么呀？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，我来打开看一看。快打开看看里面是什么啊！我好想知道呀，里面是什么糖果呀？乔治，你猜里面是什么？我猜里面是一块硬糖果。不对，企鹅巧克力来喽！哇，原来是企鹅巧克力呀，可好吃了，可甜了。姐姐，我也想吃。好吧，给你吃吧，等你吃饱了我再吃你。姐姐，我又不想吃啦。啊，你不吃啊？不吃我也要吃你的。你别吃我，别吃我，我牙齿还疼着呢。那你不吃我吃喽？不要，姐姐你给我吃，给我吃。那给你吃，好吃吧？好吃，可甜啦。那我现在开始吃你喽。姐姐，求你了，别吃我好不好？你不能耍赖，刚刚都说好了的，你吃了我的巧克力，我就要吃你的，你都答应我啦。不行，我没有答应你，不要吃我，不要吃我。不行也得行。你这个坏姐姐，我讨厌你。哇，是一个什么蜡笔小新耶，好酷呀！还有一架小飞机，呜，还有一个糖果呢，把糖果吃掉。